呢，很多人说啊，国民党这份不分区名单呢，很有权谋，很有策略性。国民党自己都说社会家贫如潮，你怎么看呢？我不知道他这个社会指的是什么，好、那个不太了解啊、那比如说40%支持民进党继续执政，那就60%反对了，谁敢闹我就关民调。啊，那20%支持侯友宜吗？80%反对侯友宜吗？不关民调嘛啊、哦。那么环境啊、哦，就老王卖瓜自卖自夸啊、哦。那他这个不分区名单34位嘛，对不对？其实最大的亮点只有一个，就是第一名的韩国瑜。韩国瑜也不是国民党的亮点，而是我个人认为，不愧朱立伦是政治精算师，一个韩国瑜抵过千军万马，其他33个都不重要。好、哦、啊，因为。好，那个谁啊，那个柯文哲也说他们5个不分区立委都比不上那个黄国昌一个啊，哦，所以呢，为什么呢？韩国瑜来接，拜托，我叫我们党员啊，过去大家都认为韩国瑜会接这个不分区第一名吗？他会就算民进党立法院不过半，对不对？他们有机会得到立法院院长，你会认为韩国瑜愿意接立法院院长吗？你不会认为嘛？哎呦，蓝白一合。这名单就出来了，韩国瑜 OK， 你知道吗？韩国 OK， 韩国瑜 OK 了以后，我请问一下，这次那个马英九说那么全民调有没有？第一个冲出来力挺的谁？韩国瑜啊，那马英九被骂翻了啊，那韩国瑜受伤也有，但是没有那么严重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如果真的蓝白合，还有韩国瑜的位置吗？没有了嘛，韩国瑜的角色都没有了嘛。但是请问一下，如果不分区第一名是韩国瑜，深蓝跟韩粉是不是有些大部分会回来？对，那这些被列解到柯文哲去的，就靠韩国瑜故意让变等来啊！我以后还需要你柯文哲吗？我光拍天案嘛，柯文哲的年轻票真的会投侯友宜吗？不会嘛。所以说这个名单也是间接在跟柯文哲宣战哦。我告诉你，更重要的一点在后面，为什么？请问韩国瑜为什么要在这个那个马英九的后面说啊，附和全民调？本来明年朱立伦万一输了总统，人家会逼宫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呢，那些啊保皇党的，我们私下都有这么聊天嘛，他们打算国民党如果区域立委赢了5到10席的话，他们打算继续保下去，所以让这个，因为朱立伦打胜，带领国民党打赢了15+1耶，先是首长选举耶，所以呢用这种方式保住朱立伦，但是韩国瑜跟马英九他一逼宫。那明年只要总统输，他们就得下台啊！啊、哦，可问题是，我请问一下主持人，我现在让要明年势力最大的韩国瑜现在当了第一部分区第一名，而且有可能是到时候如果民进党，所以民进党过半很重要，为什么？因为一旦没过半的话，韩国瑜那个用膝盖走路的人将是我们中华民国的国会议长哎、欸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新闻啊、哦，放到国际上都没你懂，膝盖走路那画面的话，这是世界的奇迹耶。那有人会马上问啊，这韩国瑜不是要睡到中午吗？或者反正他怎么可能早上9点要组织会议嘛？这个时候有个人很重要了，这个时候我问你，民众党跟国民党合作，他当然会抢不分区立委的那个所谓的副院长的人选嘛？这个人就出现了。这个人这个是网友酷手的，酷手就是他创建的时代力量叫黄国昌，时代力量黄色的，他现在变成白色了，对，他一个人，他跟柯文哲一样，柯文哲礼拜三差一点一人毁全党啊，黄国昌已经快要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如果这样蓝白合的话，有可能他有可能是副院长，他是副院长，他可能就副院长，各位不要怀疑耶，我问你，黄国昌愿不愿意？愿意啊，废话、啊！哎，开玩笑，不分区立委他都愿意了，然后呢，法务部长愿意，对不对？不，内好院的副院长愿意，当然愿意啊。而且院长可能会迟到，所以副院长很重要。这时候他就倒霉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每天早上一大早就开会。今天邱意莹，我觉得蛮幽默的。我认识邱意莹，我还不知道他那么幽默。他说，按照韩国瑜的个性，对不对？因为他的这个行事，那、这个、每天起那个相关的那个作息时间呐、啊，很可能韩国瑜来的时候，立好已经散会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这个人。这个人到时候就很倒霉了，每天都在主持会议，你知道吗？但他愿不愿意？愿意呀、啊！我立法院的副院长汤泽对吧？哈，开玩笑，早就愿意呀、啊。所以你就知道，那么用韩国瑜来当不分区的第一名，一下子解决了好多问题啊。哦、所以你没有发现国民党连林涛讲话马上大声啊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今天连侯友宜讲话嘛，真大声啊，对吧？我一定这个等于选到底啊，我先让那 Hugh 的柯文哲呢。那除此之外，这个啊、哦、所谓的不分区名单啊，告诉各位啦，里面最大的就是哦，用最简单白话就告诉大家，谁的儿子，谁的女儿，谁的闺蜜啊、然后最大的是谁的派系，朱立伦大获全胜。所有吴敦义的，我不好意思说，应该不是把它归类什么前朝余孽，应该没那么惨，但是全部拜拜。本来有可能会留下来的吴思怀跟游于兰也没有哎、欸，
也没有哎、欸，听说是有特殊人建议的哦，建议他们两个也没有了。你说吴思怀，而且你是柯文哲，奶奶一直提王金平王院长可能回锅有没有？当立法院长没呢，没王金平，他被韩国瑜给取代了。我要韩国瑜，我可以明年保住我中国国民党的这个党主席的位置，我要你王金平干什么？王金平没而已啊！而且告诉各位，有第二名安全名单是谁？柯志恩啊，柯志恩是谁的人啊？我不知道是谁的人，但我知道是朱立伦在当国民党党主席的时候提名他当不分区立委。他后来去选板桥的那个相关的区立委嘛，啊，后来又去选这个所谓的相关的这个高雄市长。当然啦、啊，这里面他会想说，他里面名单也包括什么谢龙介啦、苏清泉啦、王玉敏啦，对不对？这些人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些人他就说他有站啊，他有代表，去年有代表这个国民党去站嘛，所以他筹拥在这个不分区名单的这个安全名单的边缘。但是本来我们所知道的第八名的张家俊变成十二名，他就要张家班，对不对？哈，再多费一点力气，因为十二名刚好是在危险安全之间，一个不小心就没了。所以你张家班、云林、张荣卫、伟的林子阿健啊、张立善哦、阿高有无哈？你们张家班在云林要多下一点功夫，多一点力气啊！不过他非常聪明，他军系立委的部分呢，他找人来取代这个吴思怀，却找了一个亲美的上将来，所以朱立伦才是真正的大赢家，真正的政治精算师。你看哦，韩国瑜被放在国民党不分区第一名，那请教一下裴慧委员哦，那很多人就说啊，这不就铁上的吗？那以后品质如何呢？如果看品质如何，看他过去的表现就知道了，零零零零，四个会期质询率0%，哎。这个如果是我们在大学教书，完全就不及格啦，就要当掉啦。但是呢，为什么他要当不分区？因为不分区连罢免都不怕啊。他就是反正我是不分区嘛，反正我将来要当院长嘛。我觉得啊，韩国瑜啊，我们以前觉得他是空话大王，为什么他质询率质询不出来？因为他讲完爱情摩天轮，他也不知道要怎么盖，然后他也不知道这预算哪里来，他就是不知道。所以我觉得国民党提韩国瑜当第一名的不分区，他其实是在侮辱立法院呢。他不怕啊，他觉得说立法院好像不讲话也可以当院长，或者是不讲话啊。当然，我希望我们所有的选民应该要做出正确的决定啦，绝对。反正他既然都已经会去当立委了，那我们也不要让这个蓝白过半。为什么我会这样讲？因为我觉得浑水摸鱼，然后呢，当立委呢就当薪水小偷，这个都只是粗浅的。可怕的是，他完全没有把立委的职责放在身上。比如说，你要具体的去听到人民的声音嘛，你要具体的针对这个预算审查或法案啊，这些我相信韩国瑜都不在乎。所以我要再一次的强调啊，这样的薪水小偷，难道我们需要他吗？这样只会讲爱情摩天轮没有内容的人，难道我们需要吗？